欢迎继续收听长篇都市言情小说剧《重生八零媳妇有点辣》，主要播音素素清扬，君言讲故事。喜欢本故事记得订阅和关注，感谢您的收听。第376集，白珍珠就不好跟着去了，刘勇倒是能一起去。汤洪恩似乎想听听招待所的装修进展，反正小王是这样说的。低调的小车直接把夏小兰和刘勇拉到了市政府的办公楼，第一个见到的是有一面之缘的彭秘书。彭秘书那时候忙着给汤洪恩转院，再八面玲珑也没空去关心夏小兰这样的闲杂人等。不管什么时候，领导才是最重要的，安危必须放在首位。至于夏小兰雨夜中提供的帮助，送医院，让李栋梁回市区报信，这不是应该的吗？如果别人知道领导的身份，只怕会跑得更快，根本轮不到夏小兰献殷勤。彭秘书是不能感同身受，因为他不像小王那样亲身经历了当时的困境，没有夏小兰等人共患难，自然就会把夏小兰的帮助轻描淡写带过。显然这个殷勤没引起彭秘书的重视，却陷到了汤洪恩的心里。汤洪恩出院后把别人送的礼物都散了，唯独带着夏小兰送的特产，这是其一。其二是让市政府招待所的装修工程拆分成零散，给了刘勇竞标的机会。阴差阳错的，刘勇的远辉居然拿到了整个工程。因为彭秘书在竞标时为远辉说话，刘勇就被看成是汤洪恩的人。别人不反对，是等着看远辉的笑话，等着抓汤洪恩的小辫子。远辉的资质有就像没有一般，别说和华建总公司这样的大鳄比，香港刘老板在房地产尝到甜头，继而成立的天辰装饰也是远辉拍马也追不上的。天辰的资质不说有多厉害，起码刘老板有钱，能在香港挖到业内的熟手。远辉有什么？一个瘦小的外地男人，说话还带着浓重的豫南口音，想来彭城当过江龙。汤洪恩也是新来的，手未免伸得太长了吧。别人是误会刘勇和汤洪恩有金钱来往，刘勇就是替汤洪恩在办事儿。这种猜测在刘勇以装修合同去银行贷款的时候达到顶峰。空手套白狼啊，汤洪恩真大胆。彭秘书心里急呀，偏偏领导还不避嫌，要把刘勇叫来办公室见面。整件事和刘勇没关系，都是那个漂亮的不像话的年轻女孩。她就坐在那里，一点也不好奇，一点也不紧张。若非知道汤洪恩是什么人品，彭秘书都怀疑领导是不是看上夏小兰了，不然咋如此帮忙？领导的人品自然是过硬的，还是这个夏小兰太有心机。她长得我见犹怜，楚楚动人，高考能拿到豫南省的理科状元，那脑子就绝非摆设。彭秘书带着礼貌的笑：“啊，你们先坐一会儿，领导啊，还在开会呢。”刘勇有点放不开手脚，夏小兰却也回报同样的礼貌疏离。谢谢彭秘，您去忙吧，我们等一会儿没关系的。他叫汤洪恩是汤叔叔，叫司机小王是王哥，偏偏要叫彭秘书是彭秘。夏小兰和人打交道也是看人下碟，谁疏远他，谁亲近他，他是看得出来的。厚着脸皮抱汤洪恩大腿是一回事儿，一个秘书到底咋想，夏小兰才不会在乎。彭秘书碰了个软钉子，越发觉得夏小兰是心机深沉之辈。两人真正意义上第一次正面交锋，双方都没有好感。在这里谈别的也不行，刘勇和夏小兰只能说自家的事儿。说起市政府招待所的装修工程，刘勇就眉飞色舞的。其实也没多难，装50平方是装，装500平方也是装，开头手忙脚乱，装着装着也没啥，
刘勇这是在外甥女儿面前要面子呢。一开始岂止是手忙脚乱，看他身材瘦小又是外地人，除了商都叫来的两个工人，当地请的人都很不配合，还是刘勇扮白脸，李东良扮黑脸，才把一批当地工人给镇住。有没有干过这种活没关系，主要得听好。设计方案是圆弧状的石膏线条，工人给搞成直愣愣的线条，还软暴力不配合。这种要吐血的情况刘勇都遇到过，能咋办呢？还不是要扛过来。夏小兰笑眯眯的，也不拆穿他舅。舅舅，那银行的贷款够用吗？装修款刘勇个人垫了11万，招待所那边先期支付30万，刘勇还找银行贷了30万，而这个总价上百万的工程现在所有主材都定了，刘勇花大钱的地方并不多，他觉得撑到招待所结算尾款的时间没问题。我这儿钱够用，小兰，你要和人开店，舅舅再抽出2万块给你。银行的贷款下来后，刘勇已经给夏小兰打了5万块回去，他借工程的11万本钱其实有7万都是夏小兰出的。刘勇现在要再抽2万出来肯定紧巴巴的，但他也不能把夏小兰那边的事儿耽误着。照现在的装修进度来看，工期不会超，材料倒是有点超预算，不过整个工程肯定是赚的。刘勇知道这工程是咋来的，唐洪恩原本要提携的是外甥女儿小兰，小兰在商都忙着高考走不开，才把这桩生意交给他来办。上百万的生意，利润再低肯定也有10%的，竞标报价的时候是按照15%的利润来做的预算，因为没有接触过这种规模的工程，前期又出现各种问题，整体利润肯定没有15%那么高，但也是赚钱呀。机会是夏小兰硬塞给他的，本钱也是小兰垫了一大部分，利润他能独吞吗？就是在市政府办公楼里，不太好和小兰说工程结束后分钱的事儿。刘勇准备只有两人时再说。夏小兰刚想说不急着用钱，休息室的门被推开，唐洪恩端着一个白瓷茶杯走进来。唐叔叔好。唐市长，您看这丫头。夏小兰叫叔叔，刘勇不得叫声大哥呀。可刘勇在彭城待了1个多月，早就知道汤洪恩的身份，那就不能再装傻了。各叫各的，我认识他的时候也不是什么市长，那时候还没有到阳城任职，更别说到彭城工作。要不说现在的干部朴实呢，要搁30年后，想在火车上偶遇这个级别的干部简直是痴人说梦。汤洪恩的态度确实和前两次不太一样，可能有夏小兰在渔港的帮助，也有夏小兰拿了高考状元的缘故。一个人能在某方面证明自己的优秀，别人对待他的态度就会更慎重。夏小兰说开新店，汤洪恩就想起来两人在建筑工地遇上那次。夏小兰说别人修房子，他做装修，装修生意不是已经在做了吗？他这是又折腾啥？彭秘书脸上的表情微变，这是故意在领导面前说又想求领导帮忙吧？果然是个心机深沉之辈啊。